只有它后面，对，它后面那分数只要超过这个，对啊，这是超过才考的，这应该不算。怎么办？像那这样的都不算了，因为上面就才写字的。超过的话就是原本在前面的直接走。那为什么它会开水啊？很小，在直接在。在几点？在4颗。在几点？